娶走新娘不容易，入门必须玩游戏。黄金，我来了。第一关的是诗情画意，以后媳妇我来洗。虽然说成为别人家的老婆媳妇，但还是你们心中永远的小宝贝。谢谢你们，就是陪伴我跟拉把我这么长大。我会努力让自己成熟一点，成为更好的人。放下，不是吧？再往前一个，再过来一点，再往前，再往前，好，再往前，不是，还有吗？必须紧扣哦，紧扣，那脚好粗哦，谁的啦？啥意思？想的吗？你是吗？哎呀！可以很远呢，可以玩 Switch 哦。然后在楼下用那个大屏幕玩，就是踮起跳起来这样。然后这边小多多一直在卡我的嘎吱窝哟。